啊，刚阮有讲着讲迄个冬季有啊吼，咱的迄个生活的一款嘛算一款啥风俗吼啊趣味的一个迄个吼现象啊。冬季时阵啊，做讲厝内拄拄有人大腹肚吼啊，特别生啊吼啊，上早前啊，咱都无去照迄个啥叫做超音波嘛吼，无嘛吼。啊，要知影会生查甫查某，啊，个冬季时阵哦，真简单哦，收圆啊吼，啊，迄个圆啊吼，甲摕去灶坑内底浮，哦，正经甲摕入去浮吼，啊，圆啊浮了后吼，伊即个下烧着无吼，啊，咱知影圆啊迄纯米做的吼，下烧了后伊会变形，啊，变形哦是安尼哦，你看讲哦，伊是捏一句落，啊是安尼捅一句出来，啊，正经较早真正经安尼吼。你若捏一规入去的吼，讲是会生查某的，吼，啊若是捅一规吼，迄讲会生查甫。你看，咱干那台语即个语词哦，你看动词嘛足水，你看我拄啊是讲捏一句，捏一句有无？就是安尼耐学吼，安尼耐落去，叫做捏一句。啊，捅一规是生出来嘛，对无？捅出来嘛，吼。所以我即台语吼，水吼水伫个伊所使用的字吼，拢安尼准。来，人，所以话讲倒转啊，今仔日吼，就定着要甲即个古锥到底是倒两字吼，啊，迄个呢，到底是安怎呢？来甲大家做报告吼。即个事吼，人下考足久啊，吼，因为有人觉得想讲奇怪，啊，咱定伫讲古锥吼，啊，到底是倒两字啊？啊，是安怎用古锥吼？即个吼，咱知影咱拢先有音嘛，吼。古锥这个词，除了伫形容讲吼，迄个啥呢？哦，生做哦很可爱吼，真可爱吼。伊还佫有另外一个迄个意思吼，就是伫讲吼，年纪较细、较幼稚啦，吼，甚至讲咱一个人讲话吼，你若是讲吼，迄个啥讲话，简单讲就是安尼，讲话有小可较含啦，吼，还是讲做代志吼，做代志安尼做了无好势吼。啊，咱定来讲，咱是毋是定讲呢？啊，你即个人会遮古锥啦，啊，你哪会安尼啦？有无？恁有印象中是毋是安尼？对无吼？啊，咱讲你即个人会遮古锥啦，吼啊，你来做即款，就是讲做即款感觉会互笑诶代志吼。我讲吼，咱若是讲啊，你来遮古锥啦，你哪会安尼吼？即当中绝对毋是伫形容讲伊生得真可爱，是伫讲吼伊真较幼稚啦，较幼稚啦，吼。所以呢，这个吼，这个古锥呢，拄则咱有讲过哦，不管是人吼，还是这个动物吼，伊就是讲较细只的时阵吼，人囡仔时阵，迄个形啊，看着加正古锥款。好啊，这个吼，这个我甲提考起来吼，因为这个词吼是足古汉语留到今嘛，伊有牵涉到音变吼，音变。也就是讲吼，伊原本的音是读做吼，是读做啥？你敢知影？是读做吼孤锥啦，孤锥啦吼，写到真孤锥。啊，伊尾啊吼，因为音变吼了后呢，吼迄个孤锥，总啊说变做古锥吼。啊，所以伊个讲做迄字啊吼，到底字我还未讲啦吼。迄字呢，迄个啥白话音就读做迄个啥孤啦吼孤。啊，所以呢，音变了后，古锥煞变古锥，到底是倒两字咧？后来即马吼，圆啊吼，迄个绕悬吼，要开始讲吼，古即字的写法吼，因为咱顶届加在咱顶届有讲到反切法，所以我即马就是会当甲顶届的反切法吼，搁甲迄个啥运用一下吼，啊，顺续来小解清楚。我讲了后，恁就发觉讲啊，有影个对。原来古锥是伫讲这哦，莫怪讲咱来伫讲古锥，拢是讲做迄个啥，较细汉囡仔，是讲迄个动物较细只啊，较幼稚的，原来是这两字，到底倒两字？来，即摆要讲啊，第一字，迄字文读音读作孤，白话音变了后，共读作古。字的写法就是一个马字旁一个马字旁，马伫个倒手边，正手边，请你甲写一个
迄个一句话两句话的句，这么这是就是迄个文读音是句，啊白话音是歌吼。我是讲吼，有这个机会一定要甲大家讲这个词吼，后边恁都有法度甲讲出去。过来讲水到底要哪写吼？水共款一个马字旁吼，一个马字旁啊，正手边就是迄个古水的水的迄个啥正手边这个字形。所以原本这两字的读音读做吼，你看伊拢是第一条吼，读做古水吼，古水啊，迄个伊迄个古拄要讲古的迄个啥变音变了读做高吼，所以就变做读做高水啦，高水啊，因为高第一条对无？我顶下捌讲过吼，台语确实有迄个字词变调，特别是一个语词嘛，传足久吼，伊会产生变调吼。你看，咱是第二条会变第一条，对无吼？高吼高会变第一条高，所以吼，伊就变做高水吼，高水。后来，所以将这两字甲夹做伙吼，将这两字甲夹做伙，就会读出吼，古水也是高水吼，这个音吼。本来是高水啦，啊，但是因为音变了后吼，伊有可能字变一吼，啊，一变字，这个后变，这是伊个音变有可能的吼。好，啊，怎么先来了解吼？到底龟是什么物件吼？第一字龟吼，龟就是两岁大的马，两岁大的马，也就是马豚啦吼。啊，迄个马吼，我讲吼，咱遮有饲过马，才知影，迄马吼，马仔囝吼。我讲看到就是有够古水款，特别是一两岁迄当阵的马吼，看到吼，哦，世界古水啊，下边迄个水吼，到底是什么物件呢？伊嘛是一款马啦，伊是伫讲吼，毛色吼，白苍啦，就是迄个白，就是讲伊的即个马的毛色吼，是迄个吼，算讲是白苍相插的一款像迄个吼。花草啊，因为这个色啊，你讲老师啊，白苍色到底是什么色？那个苍色吼，就是小可哇普蓝色还是普青色吼？我讲有一款马吼，伊毛色，你个白色的毛去插掉这款普蓝还是普青的色吼？啊了后吼，哦，迄个，就是讲迄个形，迄个啥，迄个色水哦，看着都特别古水款，所以。较早的人哦，真正将这两字甲斗做伙，吼，不管是第一字迄个高，还是第二字的水，吼，拢是足高水迄型的。所以尾啊，吼，个甲这两字甲夹做伙，吼，甲夹做伙，加啥？加迄个呢，吼，应用去讲人嘛会使，吼，讲人嘛会使，啊，讲动物嘛会使。所以这两字，吼，这两字。特别是第一字是伫讲迄个款吼，较迄个哦，咱讲马豚啦吼，简单讲就是以人的年纪来分，就是迄个啥青少年迄当阵啦吼，青少年的迄款马啦，咱台语就讲马豚啦吼，即款的呢吼足久，所以这个词吼去甲开口开始足早以前古伫讲啊吼，所以人较早的人是讲哦，先到正古锥啦，古锥啊尾啊吼，产生音变讲哦变做古锥，啊因为这个词吼。实在是太久啊！久了后吼，你也看流传到咱即嘛，差不多读的音拢叫规台湾拢是古锥嘛，吼，拢是古锥。啊，实在咱讲正经，你讲要去提高甲用这两字哦，迄个真费气啦。啊，所以吼，现主时吼，咱教典吼，就是咱论真讲也是照用啦，吼，无讲正经哦。你甲想看，迄较古早的古有无吼？啊，还有迄个啥，迄个圆锥吼，迄个锥就是尖尖吼。我昨有讲到尾锥嘛尖尖吼。因为我讲咱这个字的意思，拢会因为时代，也是讲要去解说一个物件，会甲做小可改变。像讲尾锥的锥吼，虽然甲古锥的锥读同音，其实若要照写吼，就是爱写吼金字旁迄个锥啦吼，就是讲尾尖尖迄个所在，迄个做尾锥吼。毋过尾啊，哦。尾啊，为着要表示讲尾水是咱迄个啥，身体吼，不管你是人的迄个尾当骨上尾啊遐吼，抑佫通一龟啊吼，也是讲做这个啥呢？动物吼，特别是鸡吼，
鸡咱无讲头尖尾尖，放屎臭咸咸，上倒无人嫌吼。你较早伫做一个比赛，讲要讲啊，什么物件头尖尾尖，放屎臭咸咸，上倒无人嫌，就是鸡啦吼。啊，鸡尾水啊，尖啦吼。啊，所以呢，正常的用字就是就是古水的水迄字啦吼。毋过为着要表示讲，伊是即个身躯的吼身体一部分，所以呢，佮将迄个水佮共挂一个吼，咱看看月亮的月，其实迄是肉字旁啦吼，挂一个肉字旁。所以你这么查到店吼，尾水的水吼，伊就甲用即个啥，用即个用肉字旁迄个水吼。啊，这是因为伊就是要甲分别啦吼，要甲分别出讲吼。加迄个啥，加原本吼，原本的水是迄个砖啊。咱讲圆锥体也是讲有无吼？咱咧做裁缝，咱有讲到迄个裁缝箱吼，做裁缝无有一支足重要迄个吼，迄个尖迄咱想做砖啊嘛吼，阮遐讲砖啊吼。所以吼，这个就是一个语言的发展吼，难免拢会产生一寡吼，像古水这个词吼，都已经有啥？有音变吼，个迄个甲尾啊，即摆用的文字嘛，规个拢无共去吼。因为咱就是讲咱即摆因为感觉讲迄有够简单，但是你真正要写个正经毋知影讲咱古水这两字要安怎写。确实讲你若无讲看去科考，是无讲正经无可能会去想到吼，是迄个马字旁这两字啦吼。所以当阵古较像你看咱上接用的音，像咱顶个讲反切法吼，伊会找倒两字来，互你去切音，一定会找你上熟悉的。共款吼，咱为着要表达古水吼，这个音吼，较安怎想，嘛是用古早的古这个音吼，大家上知上我。水咧，因为台语读做水的字吼，恁通去找看觅，无几字哦，无几字。因为吼，迄个无几字，上有可能会读做水的，就是咱讲的迄个啥。水啦吼，水这个词吼，所以这个就是这个古水吼，这个词的迄个啥来源